纽约时报发布了该报记者蒙建国偷偷前往东突厥斯坦拜访乔达特的母亲米纳瓦尔托尔逊的录音档。过程中，托尔逊亲口向蒙建国叙述自己从一个小型再教育营被转到一个工厂，接着再被转到一个饮食与环境都相当糟糕的大型再教育营。在美国国务卿蓬佩奥接见了乔达特后，中国政府把他母亲转往一个监狱。在监狱中，他不仅被严刑拷问，狱方也不让他服用高血压药物，导致他脸的一侧出现瘫痪现象，并因此暂时失去说话能力。3个月后，中国政府又将托尔逊转回再教育营，并逼他参与强迫劳动。自从中国政府今年5月底将他从再教育营放出来后，托尔逊因颈椎骨受伤得成日躺着疗养。此外，他也有严重的高血压及恐慌症。纽约时报的录音档指出，当地医院因为警方不断骚扰托尔逊而拒绝让他就医。在记者离开后，警察威胁他说，如果纽约时报发布了录音档，他们会杀了他。但托尔逊与儿子乔达特几经挣扎后，还是决定让纽约时报发布了录音档。中国正准备通过利用从维吾尔人身上采集的血液样本来创建 DNA 图谱，来发起一个新的镇压。利用被称为 DNA 表情的应用程序，可以从集中营中被拘留的维吾尔人那里采集血样并获取 DNA 信息。维吾尔记者和人权活动家塔伊尔伊明说，中国的最终目标是消除所有维吾尔人的身份。他说，全世界应该抵制将在北京举行的冬季奥运会。维吾尔记者和人权活动家塔伊尔伊明接受土耳其新峡报采访时表示，中国收集 DNA 样本项目只是针对维吾尔人的种族灭绝政策的一部分。土耳其公务员工会成员于12月10日世界人权日之际，在安卡拉库古路公园聚在一起，抗议中国在东突厥斯坦的不人道行径。公务员工会联合会主席阿里雅尔辛在一份声明中谴责中国在东突厥斯坦针对维吾尔人进行种族灭绝和同化。他说，当想起中国，不仅想到廉价和劣质商品，还会出现令人痛心的痛苦、酷刑、同化和种族灭绝。同时，在许多省份，包括安卡拉和伊斯坦布尔，土耳其民间组织举行示威活动，以抗议中国政府采取系统的压迫和同化政策。驳斥了众议院司法委员会主席杰洛德·纳德勒和众议院议长佩罗西星期二的声明。白宫新闻秘书史蒂芬妮·格里沙姆指责众议院议长南希·佩罗西和国会其他民主党人自特朗普就职以来就打定主意要推翻他，因为他们知道他们无法在选举中击败他。他说，宣布2项毫无根据的弹劾条款并不会伤害总统，只会伤害美国人民。他们期望民选官员代表他们努力，让我们的国家变得更强。总统将在参议院解决这些不实指控，并期待被彻底脱罪，因为他们没有做错任何事。在也门进行了5年的战争中，有15400名平民丧生，23000名平民受伤。也门人权侵犯监测协会宣布，在这场持续了5年的战争中，有15420名平民丧生，23000名平民受伤。该报告是在12月10日世界人权日之际，在该组织网站上发表的。该报告指出，自从胡塞人政变以来的5年战争，也门就人权而言是悲惨局势的一幕。